的中午飘起了今年冬天的第一场雪，虽然这场雪是非常的小，甚至有点看不清，但是呢天气是非常的寒冷。而纽约市呢也在街道已经撒好了盐，预防结冰。纽约市清洁局将在5大区撒大约30万吨雪盐，使用705辆撒盐车、20辆除冰车以及36个融雪机。美国国家气象局在周一向纽约上周发出冬季风暴警告。根据天气预报，纽约市周2的降雪量可能有0.1英寸，而纽约中部在接下来的2天预计会成为冰雪世界。周一，纽约雪城录得0.8英寸的降雪，而水牛城在周一的降雪量打破了过去77年来的纪录，达到了3英寸。水牛城的布法罗尼亚加拉国际机场的积雪更达到了8.7英寸。纽约奥本尼在周2温度降到华氏30度，摄氏零下1度。在周2晚继续下降到华氏10或11度，摄氏零下12度左右。新唐人记者柯婷婷、韩瑞纽约报道。